2月15日晚上6点，中国传统新年醒狮贺岁的活动在位于查尔斯顿大道的红石赌场内拉开了序幕。红石赌场的前厅内人潮涌动，锣鼓喧天，热闹非凡，一派喜气洋洋的节日气氛。在激扬的锣鼓声中，舞狮队伍绕整个大厅跳跃舞动，所经之处无不给客人带来惊喜与兴奋。客人们纷纷驻足观看，拍照留影。红石赌场高管与华阳客人共同观看了少林罗汉醒狮团的精彩表演，并亲自为瑞狮点睛，祈求猪年大吉。随后配着中国的欢庆锣鼓，瑞狮彩青、土财、旺场、狮子狼头戴大头佛面具，身穿长袍，腰束彩带，手握葵扇而斗引狮子，舞出各种优美的招式，动作滑稽风趣。多只狮子和一条巨龙进入赌场、赌台、酒吧等，与宾客互动。客人们纷纷把红包放进祥狮的嘴里，期望新年吉祥，现场一片中国新年的喜庆气氛。
想收看更多维加斯华文短片，请浏览新闻网 lvcnn.com。 谢谢。